想请昆凌，就他有25吗？你超过25吧？去年15啦。我想请，希望能够有未来。因为昆凌有在规划就是创客松相关的这些想法，然后那在刚刚这些经验分享当中，我可不可以请昆凌 comment 一下关于这个？我想要拜访台湾黑客松很久，那不过我们正在筹备一个计划，是超级骇客松，它是有含 prototype。那目前我们现在就是其实缘起是4月的时候，朝阳大学他们跑来找我，那其实他们是执行了一个3年的教育部的计划，然后决定第4年的时候，希望能够把他们那个计划，教育部计划本来只是那个培育学生去参加国际竞图的工作营，他整个教育部的预算是这样，所以他必须到最后还是必须去对接回那个，因为公部门预算都有 KPI 嘛。然后可是呢，他们就是想说每年都要找新的主题，然后今年就想说 designer 加 maker 可以干嘛，然后就跑来找我，因为中部这个是比较大家说得出来的地方。然后我想，这个大鱼上钩，我是贼船，我就把我本来就想要做的这个超级骇客松这个 idea 跟他们讲。那这个目前这 idea， 因为我们是没有主题不定主题的，那我们这是定主题的，这是我一直想要做的事情。那这个事情未来会架构在一个虚拟的 brand， 就是一个虚拟的组织，叫做我们修理世界。现在的 OP to Go 就是外带台湾馆去米兰的这个计划，就是我们修理世界下面的一个很重要的成员，他在做这件事情。那我们试着把有意图要修理这个世界的所有组织，不管 NPO、NGO 或是 GOPO 没关系，都没关系，就是任何有修理世界企图的全部组织在一起。好，这讲多了。那我想要做一个这种超级骇客松，重点是要 prototype 做出来，要能够做出东西，所以它就必须跟现在这些 maker space 放在一起。那我们6月的时候会先办大一系列论坛，1个月的论坛，它会定一个主题，比方说这一次是定水跟粮食，然后从6月开始到8月底的时候，中间有很多暖身工作营。然后我们现在正在准备一些protocol 的文件，是去借接。这样讲好，为什么会这个计划为什么是要做开源的？原因是因为在原始传统的骇客松的时候，因为一人一台电脑就可以做事情，可是，一旦如果是要 making things， 就会塞单。简单就是塞单，就机器可能坏掉、故障，然后就没地方跑，所以机器永远不够用。一台连切机可能切到一半就故障等等，或者说有的人就突然站机器站太久，所以这时候一定要把很多的单位，你愿意提供空间、愿意提供 resource 的人就把它拉进来。所以我们正在建立这个 protocol， 就是说，好，如果你有意愿，你假设你是一个 lecture 专门办 lecture 的组织，像 TED。你想要一起去扩散讲座这件事情，也可以间接进来。然后你是一般的这种 training， 在教大家的工具机的，你也可以加进来，变成那个暖身工作营，去训练大家用一些机器。然后最后是这些受过训练的人就可以参加这超级骇客松，是去谈，比方说这些是谈水跟粮食，对水跟对粮食这件事情有什么想法？对，然后最后这些所有参与的人都会被兜在一起，我们是把它放到那个台中酒厂。对，就是我把它定位成是一个叫直营店跟加盟店的概念，就是教育部那笔有些预算是做直营店，然后它只在有限空间、有限资源。可是加盟店是，我想说我有兴趣想要参加，我就参加，我只要借接这些资料回去就好。对，那。这个是我目前规划到这边，那我不晓得就是说未来，这个咖啡有点奇怪，就我想要问的是说，我们这样子的计划，或者是说，就你已经办这么成熟，已经到要第8次，开始输出了，对，你会觉得我们可能要注意什么事情，或者说这个东西未来有没有什么可能发展？不是闲聊而已啦，对，想听看你的看法。
如果说是要注意事项的话，其实是看你要这个黑客松，你要不要第一个要不要公餐 ，OK， 然后你的时间长度，因为时间长度会关系到说你要不要公餐这件事。再下来是说，你今天你要提供什么样的设备，什么样的工具给他们用，那提供的这些东西，他有办法好好利用。说你今天你是几个人一组啊，那你的人数的分组的方式，或者说你今天活动进行的方式，你不要让活动干掉，或者说你不要让就是参加者自己跑掉之类的，或者说你要不要收费这些事情，就是大概都是要考虑的事情。只不过说，如果说今天是一个很大型的规模的活动的话，然后你会需要到就是一般黑客松需要的东西，像是电力、网络这些东西、食物这些东西的话，那我们都可以把我们的经验直接告诉你，这也是没有问题的。然后说，如果今天大家在一个大的联盟下面做事，或者说我们今天干脆投放的地方，那还放台湾的活动可以办全国性的，啊，可以搬到这个地方去，那当然也好，因为我们现在其实都在各地寻找那个合作伙伴。欢迎大家那个在空间跟人的协同合作这件事情上，大家有个想法之后，就要知道这个东西在台湾、在世界各地都是就是一个重要的大型潮流，而且是年轻人去创造一个能够互相学习的一个机会的一个地方。那我们怎么运用它来回到我们自己所关心的题目？不管这个是一个在地的传统古迹的一个重新保存再造，或者是农业的一个科技合作应用，或者是甚至解决年轻人的一个事业跟想象，然后或者是说学校里面的这些自己的空间，自己照顾或者自己重新的一个灌溉等等的这些各个开放题目，但是用一个协作的方法来去互相的刺激，然后一起把力量变得更大。那不晓得大家还有没有什么想要给我们那个主办单位或者是给我们的讲者一些comment的朋友？那个黑客松跟创客松，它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新的词，黑客加松。松是什么？马拉松。那马拉松的话，就是连续24小时困在同一个地方。马拉松是会跑嘛，但是那个如果是在同一个地方，就是吃披萨，说错，写程式写20个小时，然后那个喂你披萨，然后最后你产生程式码，这叫做黑客松。然后，但是有些人，比如说我们其实以前我们在办研讨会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就会说，有一些比较棒的研讨会就会在西伯利亚火车上面办，就是大家去开会，可是其实是坐火车，沿着火车这样子，然后又每时间到了到某个地点，大家下来休息喝茶，然后时间那个休息时间结束之后就回到火车上继续开研讨会，这些都是善用这个空间经验转换，就是说我们把这一堆有创意的人聚集到一个地方，然后我们希望给予他们一些资源，让他们能够 relax， 然后能够 contribute 对于你的这些问题能够有些贡献，而且是创造出一个1+1大于2的效果。所以黑客松基本上是在这个脉络下，那创客或者是资料松，都是沿着这个线。我在像以我自己的经验，我是在印度跟一堆科学家合作做资料松。那我们邀请的是各个国家的年轻科学家，然后来去告诉我们他们所关心的一些问题，然后我们能不能找到一些合作的一些机会。所以在那个资料松的产出里面，产出的成果其实就是科学家跟研究的这个可能性。所以不同的松其实就是一个譬喻，然后来让做实物的、做那个硬体的、做软体的、做研究的，有机会可以混搭协同合作的一个方式。有老师有。感觉他是一个导师，还是个老师，还是这个学生突然过去？如果说这个图片这个上面，它是那个我们的就是主办人是以前的 Fred， 然后他是
这次他自己带其中一个工作坊，就是第一天的那个工作坊。那通常我们去邀请的讲师来，他们会跟，就是第一天因为毕竟是上课嘛，第一天会提供给下面这些参加者说，给我们今天来学一个什么东西，一些基础的知识。结束之后，他们大概有1半以上都会留在场地一起陪着我们到隔天，就是说你学了第一天学一些东西，你想做，可是你要遇到瓶颈，可以问他们。就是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照片？就是说他们在创作的时候可能遇到一些瓶颈要去问，这样。那有一下，你跟教育部办的科普的时候有些什么样的区别？就是因为你这比较轻松，然后时间拉的其实不止，因为说我们目前在带的这些活动，它使用的技术，基本上教育部可能还不知道。